而位在罗东圣母医院对面的罗东第三市场机车停车场，公所在九月份完成整修后，就改用自动收费机。而为了落实管理，也提供身障者免费停车。从11月1号开始，身障者必须要申请友善停车证，才能够免费到里面来停车。罗东镇第三市场机车停车场九月完成整修，共规划400个机车停车格，当中有4个支障停车位，并启用自动收费机来收费，每次是10元，身心障碍者可以免费停车。不过以往常有民众持着他人的身心障碍手册来免费停车，公所为了照顾真正的身心障碍者落实管理，从11月1号起，身心障碍者需要申请友善停车证才能入内免费停车。但是以往的就是拿着残障手册就要这一个停车的朋友，可能就要麻烦他做申请的动作，因为我们发现很多的这个朋友呢，拿着停车卡，那拿着这个残障手册是别人的，所以我们希望说真的能够落实这样的一个管理，让我们的这个停车位是做有效的利用。那也对这些手握有这个残障手册的这些我们要到医院就诊的这些乡亲好朋友，不管是你是罗东镇的，或者是其他乡镇的好朋友，也希望跟我一起配合。身障者如果使用第三市场停车场的需要，请准备身障手册影本以及行照影本，并送到停车场的收费亭，由收费员来照册登录，即可以领取友善停车证，张贴于机车前方的右侧作为辨别，快速通关，并由停车场入口左方的通道进入，借此分流，让入场动线更为顺畅，减少民众等待的时间。对于这个手握有这个残障手册的朋友，可能就要开始使用的时候有一点点的麻烦，他们一定要拿着你的这个残障手册跟这个行照，你的机车行照，到我们的这个服务台这边来申请这样的一个友善停车卡。那我们凭着这个停车卡认车，和这个人一起进到这个，我们就免费收这个停车费。公所表示，第三市场机车停车场友善停车证使用期限与身心障碍手册的期限一样，若换发新的身心障碍手册或是换新机车，必须要再重新申请友善停车证。宜兰新闻记者石世民采访报道。